这个四姑父，我四姑父呢？你四姑父在我旁边呢。那个，你让我四姑父接个电话，我可跟我四姑父唠会嗑啊。四姑父，哎呀，喝酒呢？不是你别喝，又咋的了？我要家人。你别吱声，你在那干啥呢？四姑父，你干啥呢？喝酒呢？有事儿吗？没啥事儿。那个，今天我奶过生日。啊，完你给我奶送来的祝福，你说两句吧。妈呀！我没事了，你别喝酒就行了。祝你生日快乐呀！人都好好过日子啊，人家挺好的，也没挣这个钱，这是整着过的。别喝酒了，有钱吗？我没钱。你有钱吗，老太太？我没有。有钱给我点钱。我没钱，没人给我钱。奶奶家人，四姑父，那管我要钱，那会儿。四姑父，我跟你说，我奶有钱，我奶今年收不少钱呢，我奶有的是钱。你要钱，我给你偷点儿。你喝酒吗，四姑父？我给你偷点儿，四姑父啊。小季文呐，我谢谢你啊，你偷你奶点钱啊，完了给我啊，小季文。没那么干的。没那么干的，小老太太有钱吗？小老太太，你妈个逼！你妈了逼！小老太太，你妈了个逼！也不说好的，叫老太太，你妈了个逼！你瞧瞧，瞧瞧操的，你不挣钱，瞧你们操的，也没钱，我有钱，也不给我钱，谁给我钱的？小老太太，小老太太，妈了个逼！你妈了个逼！不是，四姑父，那我奶也没钱，你给我奶要啥钱呢？因为我奶也没有钱，你给我奶要啥钱呢？你自己有本事自己挣去呗，是不是？你给我奶要啥钱呢？二李金文，我操你个妈！我管你要钱了啊！操你个妈！不是你骂我干啥呀？别打，你不给打电话，别打电话。你骂我干啥呀？四姑，我咋的你别了？打电话。你就你骂我干，我咋的你了？四姑父啊！小鸡巴崽的，我跟你说话了啊！你是不是欠打呀？小鸡巴崽骗你啊！你这把个你们这车了，你拉倒吧！你们店也不挣，然后还把还喝酒啊！这么搞一户，我你再也这没家了。你叫他吧，你小老太太，那你再坏呗，他妈全世界没家了。哦，好了，别说了啊，整两下得了啊。好了，四姑父挂了啊，没事就挂了。完了，你好好照顾照顾我四姑父，不是，你好好照顾照顾我四姑啊。完了，四姑我就挂了啊。再给你钱，你要吗？我四姑给你钱呗。